我是贝斯智能香薰，我身材圆润，也很讨喜，像一颗鹅卵石，把我放在中控台也毫不突兀，因为我低调不张扬。我能调配三种味道：温暖清新的野花香调蓝风铃，充满甜美诗意的小苍兰，或是草木与果香结合的罗勒与柑橘。有人说我很聪明，每次你打开车门，我就智能的启动喷香了，旋转调节我顶上的小石头，又或者 APP 端滑动控制，你想要的香气浓淡，我都能即刻定义。喷香量再大点，间隔再短点，没关系，我总能满足你。而他也很喜欢，那天他坐进你的车里，小苍兰的气味让他沉醉，享受车里的每一次呼吸。微风轻拂，阳光明媚，就好像在初秋小径，舒适甜美而温暖。他深吸一口气，问：“你车里的味道为什么总能恰到好处？”因为，我在这里，我是贝斯智能香薰。